两位喊做国立台湾戏剧学院，那做乜解爱托大家来两位了呢？因为两位係全台湾单枪两間學校有京劇，還有歌仔戲，還有客家戲做戲的人的演員訓練的學校。你有看到冇？兩條有當場嘅什麼嘅手勢、頭勢。朱陸豪係因為做戲了後，改變我人生，因為做戲老愛都主動帶到台北來學戲，故所我朱陸豪真有機會幫當到人認識我。